美国党能成功吗？马斯克最近宣布创立新政党美国党，要打破共和与民主两大党把持美国政坛的局面。他痛批这两党只会乱花纳税人血汗钱，还有贪污腐败，根本是一样糟糕。问题是，专家说想成立足以挑战两大党的第三大党，难度超级高。首先是美国的选举制度，每个选区只选一个得票最高的人，在这个制度底下，想支持第三势力的选民，心里知道小党很难获胜，所以呢，往往会忍痛把票投给不那么讨厌的大党，因为大党才有赢的机会。这样一来，小党就很难出头。再来，如果要在全美50州都推出候选人，那就得遵守50州各自不同的选举规定，而这些规定通常对小党不利，包括要搜集大量的联署，还有候选人的报名费也很高。最后，第三势力政党想成功，需要庞大长期的资源投入，而马斯克向来是急性子，今年掌管政府效率部也都不到半年就选择退出，这些因素都让外界质疑。